记录美好生活，美好的生活从赌卡开始。今天咱们来看这张卡，这是一个兄弟赌过来的，哎，劝不住啊！我劝他，因为他没赌过卡，我劝他不要赌。他说他想试一下。然后这张卡呢，他说是3070的，因为它正面有那个二维码，所以我只能从背面来猜，要不然二维码拍进去的话，视频发不出去。只能看一下了啊。从背面来猜哦，这是个影池的嘞，影池的3070哦，我已经看到了，里面确实是3070的。哎呦，不知道今天这个兄弟是挨打还是是挨揍还是吃肉啊？看一下，看一下，看一下是挨揍还是吃肉啊？看一下这个卡，看成色还是可以的啊。就是不知道里面是个什么样子，这样子看一下核心在不在里面，应该在里面，里面看的黑漆漆的，黑漆漆的看不到里面。来，先给他把个脉啊，咱们按照国际惯例先给他把个脉，只要复位电路和那个时钟电路没有短路的话，就说明还是有一点点机会啊。OK， 这里520正常。461正常，670正常，827 ，OK， 没有短路。哎，这里也不短路。咱们来看一下，直接能不能量得到哦？这里哦，量不到哎，它这个显存的位置在那个位置，然后1.8伏是在这里，1.8伏量一下，看一下1.8伏。哦吼！1.8伏短路啊！哎呀呀呀呀呀呀！1.8伏是短路的呀，这个兄弟呀，劝不住啊！我叫他不要赌，不要赌，他不相信。算了，还是拆开看一下吧，反正1.8伏已经确定是短路的了。再下来再看一下显存有没有短路啊？因为1.8伏，它有可能是核心短路，也有可能是那个芯片短路，都有可能啊。如果1.8伏再加上显存同时短路，那大概率核心就是保不住的。不过这种情况咱们还是要拆开看一下。我都是希望每个兄弟都能赌赢啊，但是说实在的，这种是不可能的事情。因为这个上面就现在咱们就拆开看一下，它这个卡有没有修过了啊？哦，我想起来了，它这个卡在旁边都有测试孔哎，但是这里看不见，已经挡住了，算了，反正都要拆开，还是拆开吧。这头上还有螺丝没有？哦，头上也有螺丝，头上还有，你看这个螺丝没了，这个螺丝还在。这个螺丝还在。来吧，来吧！哎呀，反正我感觉啊，他这个好像是，他这个还是花了450块钱啊，花了450块钱搞过来的。他一直发信息问我，我就跟他说了不要买，他说他还是想买过来，哎，所以说真的是劝不住啊，没办法。我都跟他说了，我说你没经验不要买，没碰过这个东西不要去赌卡。但是有些兄弟就是劝不住啊，他们不撞南墙不回头啊，哈哈，没办法呀。哎呀，终于可以拆开了啊！1、2、3，开！两边都不行，有线，两边都有线。哎，来吧，开！哎，没有维修痕迹，确实没有维修痕迹啊。修是没有修过，还算可以，没有修过。哎，这下面没有线的，我还以为下面也有线。来吧，接下来你看，它这里全部有测试孔，我只要量测个测试孔我就知道了。测试孔刚才是看不见、看不清楚，现在看得清楚了啊。来，咱们先来看一下测试孔，1.8，OK， 1.8是短路的啊，已经确定了。
哦，衣服也是短路的，衣服也短路，1.8伏也短路，显存没短路，还好，还算可以，显存没短路。那咱们就把这个1.8伏给它加个电，用热成像看一下，是核心发热呢，还是哪里发热？衣服反正也是短路的，哎，这个也反正情况不妙。它这个以前应该用的是那个金色硅脂，建议大家不要用那个金色硅脂，它会导电的。如果进到核心下面，就会把核心烧坏。看一下核心，核心还是挺好的，挺漂亮的，挺正规的。看样子，哇，我感觉核心已经干过了吧？这都有焊油，这旁边都有焊油，但是机体有没有干呢？应该核心是干过，这里也有焊油。下面焊油都进到下面了，大概率这个核心是干过的，凭我的经验来判断啊，这个核心应该是干过的，但是旁边这个纸它又没变色，所以说到底有没有干过也不知道。哎，算了，看不出来，咱们就用热成像看一下啊，这个1.8伏，这里是1伏，反正这个也是短路的，这个也是短路的，就是显存还没有短路，还算好啊。这几个显存还存活着，还算好。OK 啊，我把电压调到1.8伏啊，咱们来看一下。来哦，烧机哟，这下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哟。但是反正我估计他这个卡是没得救的。哎呀，劝不住啊，这个兄弟啊，他给我发信息，我就一直劝他不要买，他给我发了好几个，最终他就买了这个，看到没有？1.8伏。直接哎，怎么一下子哦？这个接地线掉了，我说怎么没反应呢？接地线都掉了。好了，来看一下，看到没有？直接就短没了啊！这下就看哪里在发热啊？看到没有？核心发热吧？核心左上角拉开，不发热了，放上去。100%核心报废，这个就没有任何悬念了。哎，咱们还是给它来个仪式感吧。OK， 这个卡就非常遗憾的盖上白布，抬走。我这里没有白布啊，我这里只有白纸。嘿嘿，这兄弟我劝了他，一直劝他，他就不信，他非要买。哎，没办法，真的是没办法。他老把别人的照片发给我看，说是没修过的，没修过的。这个看样子，你光看照片能看得出核心坏吗？你只能看得出它核心完整，看得出这些板子上面没有大的维修痕迹。但是机体的，你说像这些地方的焊油，你看这里也有焊油，你像这种的话，你怎么看？照片上也看不出来。如果人家给你把照片拍的稍微模糊一点，你就看不到那么清楚。哎，这张卡也就这样了吧，没办法了。OK， 今天的维修就到此结束了，没得搞了，拜拜了，只有把它装回去还给他了啊。OK 啊，这个卡就给他装回去了啊。哎，虽然这个兄弟在买这个卡的时候一直在发信息问我，还发图片给我，但是也没办法，这种你让我出意见，我跟你们说了，赌卡我不出意见，知道吗？你问我也没有用，因为这个卡拆开来确实看着里面没啥大问题，而且我还跟他说了，我说虽然看着没有问题，但是我估计可能是修不好的，劝他不要买，但是他还是把它买过来了。哎，最后啊，再奉劝各位兄弟，不要去赌，不要去赌，因为人家都是修过，像这种卡他为什么不修？因为他拿去检修的时候，人家已经发现里面短路了，核心坏了，还修它干嘛呢？所以呢，它没有明显的维修痕迹。因为你看，像我一样，我用热成像一看，然后这个卡它如果再挂上去，它也是一个无修的，对吧？我就看了一眼，我就拆了一下，又没修它。所以说这个东西，这个赌卡里面的水太深了，知道吗？我真的要奉劝各位兄弟忍着一点。虽然有些兄弟他赌卡确实赌赢了，但是10赌9输，这是真正的不变的道理。忍住啊，兄弟们，忍住啊！今天的维修就到此结束吧。
拜拜拜拜，我修卡了啊。